甜品店卖150的蓝莓慕斯蛋糕，只要家里有冰箱，人人都可以做，口感酸酸甜甜，冰凉爽口，比冰淇淋还要好吃哦。先来简单的熬个蓝莓果酱，把200克的蓝莓用擀面杖捣烂，倒入锅里，加入细砂糖和柠檬汁固色，开中火熬煮，并且不停搅拌，直到熬煮到变得稍微有一点浓稠就可以了。趁热倒出来150克蓝莓果酱，晾至45度左右，加入提前用冰水泡软的吉利丁，利用余温搅拌到吉利丁融化，加入200克浓稠点的酸奶，用刮刀搅拌均匀。300克的淡奶油里加入30克细砂糖，打到有纹路出现浓稠酸奶的质地，把蓝莓酸奶倒进奶油里，轻轻地充分翻拌均匀，最后是这种细腻顺滑且有流动性的状态。倒入铺了纸托的6寸蛋糕模具，用竹签或者小刀把表面划平整，放入冰箱冷藏5个小时以上到凝固。凝固好就可以拿去模具，撕去四周的油脂。简单的装饰上几颗蓝莓，分切成小块就可以开吃或者售卖了。咬一口，冰冰凉凉，酸甜可口，太适合夏天吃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呀？你也快去试试吧。